兄弟姐妹们大家好，上两天我们发视频，大家伙很多人都知道提的妈妈家着火了，但是我们也是仅仅知道着火了，因为提的妈妈的账号给我们发过了一条信息之后就失联了，就联系不上了，通过什么方式也找不到，白俄罗斯呢也没有啥亲戚朋友，在今天早晨的时候才接到信息，说提的妈妈姥姥姥爷都在重症监护室，就烧得挺严重的，是陪护给发的信息，所以我跟提的我们俩赶紧做计划，让提呢去白俄罗斯，我暂时去不上，因为我的护照丢了，正在补办的，还得好几天能下来，等到我护照下来我第一时间再去，我俩下午又紧急来北京，从北京飞得直飞9个小时，从明斯克还得倒车去提他妈妈所在的城市。就这样，最新的消息就是这个。他什么时候回来中国？问你有很多事儿。等提他明天到白俄罗斯传回来消息，我再给大家伙更新。谢谢兄弟姐妹们。